是海萌。520表白季要来了，我们有款绣球的名字叫你我在一起，我们想着说把它送给你想要表白的人，打电话给他说，哎，杨妹儿，我给你送了一盆花的个。啥子花嘛？硬是烦得很，浪费钱。我给你送了一盆你我在一起的嘛，这个花大得很，好看。哦，要的嘛，这不就成了吗？哎呀，我真的是操碎了老母鸡的心，对不起，老母亲的心。你可以在那个备注上面写一句话，第一句我们在一起好吗，第二，你是我的星辰大海，我站在桥上看风景，你就在桥上。如果别人说爬开，我不喜欢那个嘛，讨厌得很，硬是恼火，那就好像还何必浪费钱呢，真的是。懂了，这个视频就讲到这里，这是一款很好的绣球花，适合去暗示别人。好了，关注海猫脾气中花，拜拜。